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 Yoga。上一期我说要录山海的，也没有录，录了另外一首歌嘛，然后我就准备把山海放在这一期录的，因为我现在准备就华晨宇的系列，我就一期隔着一期录嘛。然后我上次还看到一个小伙伴说，就是照你这个速度，你可能得听到明年才能听完。然后我想说，就是只要能在我有生之年就是能听完，我就觉得 OK 然后我就准备放在这一期录的。结果呢，就是我一上 B 站又看到好多人在就是催我录那个斗牛，然后行，我在这方面呢就是没什么原则，所以呢我就准备先把斗牛录了。我选了一个华晨宇斗牛新歌首唱音质加强版180908鸟巢演唱会 live 版的。好，我们来3、2、1，走。声音开得有点大。节奏很强烈，哎呦，节奏很强烈，就感觉一上来就高潮的样子。我们是那个牛。描述那个牛是吗？真的，他的歌真的都有点东西了。音哦，这很有范儿哟。就很有感觉。就好像真的就在斗牛一样。这种歌也是适合现场听的，我觉得现场听肯定很嗨，就那种情绪很激昂。情绪的起伏，我觉得他唱每一首歌都是，就情绪都是放得很饱满，就他完全沉浸在这个歌里，就好像他在感受，就是那种牛的感受，就斗牛的人的感受，就是身临其境的感觉。
音乐就有一种情绪递进的感觉，我好喜欢他唱 rap 的那种感觉。就这种有种摇滚风的，摇滚 rap。我在听这首歌的时候呢，就是虽然它整首歌这个情绪都是比较激昂的，好像都是比较就是亢奋的状态，但是我听到最后就会有，就可能是他那后面那段钢琴加的，就会有点很悲伤的感觉，不知道为什么。我刚刚去看了一下他这个歌词啊，然后我就觉得就更悲伤了，你知道吧？就是他前面就在讲嘛，就那段 rap 进的，就是说大家都开始要入场了，然后这个斗牛表演要开始了，然后就斗牛士就是要把那个就牛搞愤怒嘛，然后要把那个长矛插的让它流血，让它愤怒，然后这个表演就开始了。然后他中间还加了几句就是牛的叫声，么么，就感觉大家好像都只是关心，就包括就是那些看客啊，只是关心这个比赛到底精不精彩，到底是谁赢，但是没有人听得见那个牛在很痛苦的嘶叫的那种感觉，就是没有人关心牛到底怎么样无所谓的那种感觉。哎，这个点还是就是人性啊。然后他最后有一段就是野性袒露着灵魂纯粹或者肆意妄为，直到亲手栽培了原罪以后要将它摧毁。就是这段也是蛮戳我的，就是怎么讲，就牛本来生活的好好的，就是安安静静在与世无争的在那生活着，然后你非要把它拉上战场之后，你非要激起他的愤怒，然后让他那种残忍的一面，就是野性的一面就显露出来，然后在战场上那种厮杀那种，然后大家都看高兴了之后吧，然后你就亲手把它咔嚓掉，然后他最后也是就结束了吧，然后大家都心满意足的看完这场表演都散去了，然后牛就永远的倒在那里，哎，真的太不美好了，太不美好了，太残忍了。牛做错了什么啊？牛到底做错了什么？我觉得他唱这首歌也是想就告诉大家，就是想让大家反思一下，就是不要为了自己的一己私欲，就是为了满足自己的欲望去伤害别的东西，就是别的事物，就是怎么讲，就是万物皆平等，对不对？就是牛凭什么要为了就让你开心，然后牺牲掉他自己的生命呢？对不对？就是万一有一天出现了就是类似于就是人跟人就是这种相的，其实古时候其实也有，好像就是其实是不是也有这种人跟人就是那种奴隶就互相的，就真的非常残忍，就人性这个东西真的还是挺难控制的。还是控制吧，就是我们都做不到说让人家你们都不要这样子，但是我们就是可能就稍微善良一点的人吧，就都是觉得这件事情都是比较残忍的，就是不要这样。反正呢，这就是我听完这首歌之后我自己的一个感受，不一定对，但是呢，你也不能强求我说就非要就是听完之后跟你的感受一模一样才是对，对不对？
就是每个人听每一首歌，在不同的情况下，就可能会产生不同的看法，就是允许有不同的看法存在嘛，对不对？然后华晨宇的唱功能力啊，就是音乐方面的天赋啊，音乐方面的才能，那就不能再夸了，我已经夸的很多了，就是这强悍，就不能，就是我也不夸不出个花来了，就是很厉害。那么好。这一期呢，我就做到这里啦。我们下一期做什么视频呢？就下一期我决定还是要把那个山海给它录了啊。好，我们下一期再见，拜拜。